早上好呀，朋友们，今天是周日，我们预约了一家日本烧鸟店来吃午餐。他们的菜单上有很多选择，不仅有很多肉类，还有很正宗的日本酒和甜点。这家店在温哥华很受欢迎，他们上菜很快，现点现烤。我最喜欢的是烤和牛，虽然有点贵，但是真的非常好吃。天气预报上说今天会下大雨，但是吃完饭我们发现天气非常好，所以临时决定先去超市买点东西，然后回家接小狗出门逛逛。不能辜负了难得的好天气，我还是很喜欢周末逛超市的。今天买的东西不多，买了一盒洗衣服的清洁球，还有一袋狗粮，一瓶卸妆油和一罐润肤乳。我们想赶快回家接小狗。不知道带他出去玩过多少次了，他每次都像第一次出门一样兴奋，总是要不停转圈圈。我之前数过，他每次都要转10个圈圈以上，真是个可爱的小狗。这也是我很喜欢小狗的原因，它们总是非常珍惜和你在一起的时间。Jersey 今年已经4岁了，上个月去看宠物医生，医生说它有点超重，所以我们现在调整了一下它的饮食，而且尽量增加它的运动时间，看看能不能帮它减肥。生活中有宠物陪伴还是很重要的，它们只是不说话，但是这种安静的陪伴却在很大程度上每天都治愈我们。一家人一起出门散步啦。今天的天气太好了，1秒钟都不想浪费。温哥华的天气是很有个性的，春夏和秋冬完全不一样。现在我越来越欣赏这2种不同的美。今年夏天，我几乎每天都在外面玩，过得非常精彩。现在进入秋季，一切都开始沉稳下来，整个生活方式都发生了变化。夏天的时候，我们探索了各种各样的户外活动。现在要开始探索秋冬可以玩些什么。这个冬天我想去学滑雪。温哥华有很棒的雪场，不去试试的话，真的有点浪费。今天我们没有选择去公园里散步，反而选择了在城市里走走不经常去的街区。
把小狗放回家之后，我们去了一家甜品店，这里有很正宗的法式甜点和咖啡。刚才在路上我们买了一本关于旅行的书，这会儿我们想在这里看看书，享受享受甜点。我们最近还有一件喜欢做的事情，就是去游泳。我其实一直都很怕水，但是每次我在游泳馆里，我知道自己是安全的时候，我又很享受游泳的感觉。这个水上中心离我家有点远，差不多要走30分钟。现在天气开始变冷了，来室内游泳馆是一个很棒的选择。这也是我最近在发展的一个爱好。周末来游泳的人很多，我们大概游了快1个小时。出来之后，选择从海边走回家。海边看上去还有一点夏天的感觉，但是海风已经很冷了。总的来说，我最近在好好的照顾自己的生活。我在饮食上做出了一些调整，而且在生活中增加了很多运动。渐渐的，我的睡眠也在变好，整个人的状态有很大的变化。这可能就是真正的具体的爱自己吧。谢谢收看我生命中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再见吧。